上节课呢，我们讲到了肺痿、肺痈、咳嗽上气啊，尤其是咳嗽上气，我们这个内容呢，和我们这个入冬的季节的关系就非常密切，尤其是在我们这个四川啊，还有我们成都地区。因为我们的这个地理环境的特点，像我们成都作为一种盆地，所以我们这方面呼吸系统的病是很多见的，尤其是一些老慢支，从西医来讲，那么一些慢阻肺这些病很多。那么其实我们经过要讲到了，比如上节课我们讲到了咳嗽上气病啊，张仲景首先就提示我们要分辨虚实。我不知道同学们回去看了没有啊？虚症和实症怎么鉴别啊？不知道同学们回去看了没有？如果还没有看的，希望大家一定回去看一下。我们在临床上啊，分辨虚实是非常重要的。哪里个病人走到你面前，马上你看他就是咳，吼不停的咳，或者是气喘吁吁的喘。那么首先我们就要确定他是虚还是实，是虚你马上就要给他补。那如果是实了，你就要给他驱邪。那假设是你辨证出了一个虚症的病人，你来给他驱邪，那么他下次来不了了，可能家人把他抬到医院去了啊。所以呢，我们辨虚实，张仲景在咳嗽上气病的辨证中，首先放到了第一位。那么我们在咳嗽上气的辨证治疗过程中呢，我们上节课讲到了2个实症，大家还记不记得？一个呢是寒饮郁肺的，那么它的主要表现特点那就是咳嗽、气喘，还有一个什么特征性的症状啊？喉中水积生，这就是四个麻黄汤最鲜明的一个特点了啊！所以呢，张仲景创立了射干麻黄汤。那其实在这一条中，张仲景还省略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我们医生一定要问的一个什么指征呢？就要观察病人的什么痰。大家一定要注意，我们这一篇里面张仲景只是在第7条讲到了痰，而我们将要学到13条，还有14条，还有将要学到10条，我们没有提到痰。但是他提到他各自的特点，比如说喉中水积生，我们知道是射干麻黄汤的特点。那么他的痰怎么样？这个病人一定有痰，你像他喉中呼噜呼噜呼噜的，像煮开了锅的稀饭一样，那一定有痰，所以大家一定要问他的痰。而且我告诉同学们还要看啊，有时候病人说的不一定准确。那有的病人就跟我讲，他说我吐的是稀痰，我说你马上，他正好在咳嗽，我马上就让他拿个纸一看，是稀痰中间夹着黄的浓稠痰。那所以我们就一定要看啊，这个大家一定要知道。这是我亲自遇到一个老年，他说我全是稀痰、泡痰，我一看中间呢就是黄稠的浓痰夹在中间，那我们就知道它是寒中夹有什么热，所以这点大家一定要注意到啊。那么我们上节课呢还学了一条比较危重的一个病情啊，那就是痰浊壅肺的赵家丸。那这个病呢也是咳喘，而且他的咳喘的程度呢，张仲景形容它更重了，它叫什么呢？不得眠。那实际上就是病人在这里不能眠，主要是指他不能平卧啊，不能平卧。那么同时呢，因为他不能平卧，加上他的痰很多，他确实睡眠也受影响，但是主要这个眠是不得卧的意思，所以说明他的喘的程度非常严重。那么他的特征呢，张仲景还描述了时时吐浊。这个时吐呢，就告诉我们这个病人要吐了痰了，而这个痰是一种稠痰。我们形容它稠厚交粘，大家注意到体会这4个字，赵家丸症的一个痰的特点，稠厚交粘，那个痰吐不出来，很粘稠的，所以张仲景用了一个非常迅猛的赵家丸来地痰。那么我上节课讲呢，我们现在临床上，也许我们在临床上，我们在门诊上不太容易遇到这种极重的病人，因为这种病人呢，我们一看来他是痰浊壅肺，是气啊壅很厉害啊，我们书上形容他是将闭之势，就是如果我们即使不把痰给它驱除，它就可能出现窍闭，这个肺窍闭了，这个肺窍一闭，内外之气不相通，这个人就危灾呀，对不对？所以这个症是一个危重症，因此我们说在临床上这种病人，如果在我们城市里面，这种病人很直接到急诊科去或者找西医去看。但是我们在临床这个方还有没有用呢？当然有用啊。我们有一位医家呢，就是在临床上呢，就是江西中医药大学有一个医家，这个老师呢，他就抓住了这么一个特点，什么特点？就是这个赵家丸是地痰这么一个特点，而且是地出的是稠厚交粘的痰，所以在临床上啊，他凡是遇到这种
痰很稠浊、难以卡吐的一些呼吸道的病人，比如慢性支气管炎的这个急性发作啊引起的慢性阻塞性的一个肺疾病，还有支气管哮喘、支气管扩张。那么这些病人一旦出现痰稠厚交战的时候，他就会用上这个方。那么据这个老师介绍呢，他用这个皂角丸的剂量呢，他是把它作为汤剂来应用。那么他用的汤剂呢，已经在张仲景的基础上呢，有了一个新的发扬。那么他就给我们介绍一个方啊，我这个呢，我想给大家介绍一下，就是千金的一个方。这个方呢叫千敏汤啊，千敏汤这样写的。这个方呢，除了张仲景的皂荚以外呢，他另外加了变化了一下啊，一个呢是加了生姜，一个是半夏，然后他把大枣呢就换成了甘草啊，那么就是我们讲的皂荚了，这是主要啊，那么还有呢就是这个不是千金方的，是妇人良方的。皂荚、生姜、半夏、甘草。那么这就是后世医家对张仲景在这个贡献很大，就是说他地除稠痰，他给我们开创了用这个皂荚这么一味菌猛药。那么后世医家在这个基础上呢，做了一个发挥，也就是说我们说皂荚很菌猛啊，它从现在来研究，它是一种恶心性的祛痰药，病人用了以后呢，胃子很难受，所以张仲景为什么要用枣膏来调服？那么我们现在的这个后世的医家呢，就发扬了张仲景的这么一个用皂荚地痰的精神，同时在上面有所创新。怎么创新？那就是既然这个药恶心很厉害啊，那我们就可以点和胃降逆的药。所以我们看到有半夏，有生姜，那么还有甘草保护胃气。同时我们知道半夏呢又是地痰的菌猛的，又是一味祛痰的药，所以它这样组合起来呢，这个祛痰的效果增强了，而对于脾胃损伤有害的这个效果降低了。那么我看到这个专家呢，他用这个方呢，就作为一个基本方，在和蒙石滚痰丸，同学们都学过的，也是地痰的，他就合用。如果痰浊化热了，那再加上蒙石滚痰丸；没有化热呢，就用我们这个千敏汤啊，来治疗这些凡是痰浊很稠的。我们在临床上，我在以前在病房工作的时候，我也发现有些病人呢，就是说你的抗生素用上去一直没有效，为什么呢？就痰的排出不畅。所以从这个肺系的很多疾病，一定要把痰排出来。那么他有些病人痰很稠，就是排不出来，也就是说西医讲的是形成一些小的痰栓，栓在小的毛细支气管里面，你怎么用药这个用不进去，你吸它进去吸呢又吸不出来，因为它在细支气管，所以用这味药的效果就很好。所以大家今后如果在呼吸道的疾病遇到这种稠粘的这个黏痰不好卡吐的时候，那就可以借一借我们张仲景的这个思路，可以用这个千敏汤。好，这是我们上节课内容呢，我给大家补充一下啊。今天呢，我们要讲的是兼有热的啊。那么我们刚才回顾的是都是偏于寒性的啊，或者热象不明显，因为皂荚丸我们刚才讲了，它还没有化热啊，没有化热。那么今天我们要讲的是，如果饮邪又加有热，那又该怎么办？这是临床上很常见的啊。我临床上以前治呼吸道的疾病呢，治的时间比较多，病症呢也看的比较多。那我感觉就是呼吸道的疾病，单纯的寒热虚实真的都好治，那最难治的就是寒热虚实错杂。而恰恰临床上到了一些中老年人阶段，甚至是一些儿童反复发作的病例，往往是寒热虚实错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一定要分清它的寒热虚实中间的主次问题，现在哪个为主？哪个是最重的？大家要学清，我们叫变缓急变主次。那我们下面来看看啊，这3条我们要讲的都是有热又有寒的。我们大家来看第13条原文，这一条呢是引热郁肺。我们大家看一下，咳而上气，此为肺脏，其人喘，目如脱状，脉浮大者，
月碧加半夏汤主之。月碧加半夏汤呢，一共是我们6味药。我们大家看，麻黄呢用了6两，石膏半斤啊。这个半斤呢，大家注意了是8两啊。那就说这个方里面石膏的量是比我们的6两的麻黄是要重的。生姜3两，大枣15枚，甘草2两，半夏半升啊。那么以上6味药呢，以水6升，先煮麻黄，去上末，纳诸药，煮取3升，分温3服。那么这个煎服法呢，还是张仲景惯用的方法，麻黄先煎，去上末啊，其他没有什么特别的。那么我们说这个半夏半升，我们当时呢，张仲景对一些很多小颗粒状的药呢，常常是用一种容量单位来计数的，但是我们现在呢是往往用的重量啊，所以这个地方呢，我给大家一个参考数据，大家了解一下啊，不是说大家这个方里面我们用的时候，我们半夏必须得用这么多，不是这个意思，这是大家知道心中有数，半夏半升是多少，那以后我们就知道半夏1升又是多少，大家有个数。那么半夏的量呢，我们现在有些人就做了这么一个很细致的工作，就是去观察一下，用我们现在的这个容器去装了半夏以后去称一下，我们知道古代的1升大约是200毫升了，对不对？那么半升就是这个100毫升，那就用100毫升的容器去装半夏，装满了一称啊。有人称的呢，大约是重42克。另外有学者呢是用了1升的容器去称，就是用200毫升去称，称下来呢重的是100克。那还有人呢去称的半夏呢，1升称的是120克。啊，也就是这么几个数字，其实我们看到大概就是在我们的半升大概就是在40到60之间，对不对？那么当然我们说我们还涉及到一个麻黄是用的是6两，我们按照我第一节课给大家提到的，对于古代的1两，汉代的1两，我们有一家认为呢是15.625克，就大约是15.6克吧。那你15.6来乘以6，那么这样乘出来，我们比半夏量还是要重的，对不对？那么我们大家了解这个张仲景原方的剂量啊，张仲景的量我们知道都是用的很重的啊。那么现在呢，我们来看看这一条是讲的一个什么样的咳嗽气喘症。这一条讲的是一个素来有饮有外感风热的一个咳喘病人，素来非常有一些饮邪停留，好了，不趁感受了我们的风热之邪，那不像我们这2天容易感受的是风寒，所以这个病人呢，他往往是在春季和夏季多见，就是春夏之交的时候多见，因为那个时候气候就变暖了，所以这个方他所用的病人在那个季节是多见的啊，大家注意到。那么素有饮又感受了风热，有什么表现呢？张仲景首先是突出他的主症，就是咳而上气。这个咳而上气，其人喘，说明什么？病人咳嗽，而这种咳嗽大家注意到了，就是一种气逆而作咳，就他觉得咳嗽是因为什么？他是觉得有一股气忍不住啊，从这里涌上了，哎，他气冲到这里，以上就要咳了。而我们现在临床有一些咳嗽是什么？是因为咽喉痒引起的咳嗽，所以它的病位是不一样的。所以现在我们有的医家来讲呢，就是咽喉源性咳嗽，就是它的原因是在哪里？是在咽喉部，所以现在就很常见的是一些慢性咽炎啊、慢性咽喉炎啊，它往往在这里咳嗽。而我们讲的月碧加半夏汤，它不是这个地方痒，它主要是这里觉得气，哎，忍不住冲上来就咳嗽了。那么这个咳，它的病位在下啊，所以有时候在临床我看这种病人，我就一定要问他，你为什么想咳？你什么感觉引起你忍不住你非得要咳？那有的人讲是痒，哎，咽喉痒；有的人讲的是气逆上冲；有的人讲呢是有痰，忍不住要咳啊！大家注意到了。那我们说早期很多病人就是在这里觉得痒，那是风邪刚刚侵犯到肺系初期的时候，然后时间一长，他就不仅仅在这里痒，他说我不是这里痒了，是这里不舒服了啊！所以大家记得这一条，月碧加半夏汤是咳而上气，是气逆作咳啊，这是第一个特点。第二个特点当然就是喘促啊。病人出现喘促，我们看到病人的呼吸就比较破促啊，喘促。那么另外呢，我们就看到病人啊，这个张仲景形容到的这个症状啊，在我们临床上来看，是不是我们望诊来体会这个感觉？这个胀啊，实际上这个胀呢，我们最好是从视觉症状来体会，就是病人自觉感觉眼睛胀啊。觉得2个眼睛胀得不得了，好像要凸出来这种感觉。那我们望诊的时候，也许看他眼睛，哎，你的眼睛没有凸出来啊，
我们很多病人眼睛看不到它突出，但是他自己感觉是眼睛胀。那为什么出现气逆做客、气喘、眼睛胀呢？肺气拥力啊，肺气上肺气本来该降的，现在不降了，拥力上去，所以咳呀、喘呐，然后眼睛也觉得胀突的感觉，是一种自觉症状为主的感觉。所以我给大家解释是两目作胀啊，我强调一个这个。除了这个以外，我们在这里张中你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症状给大家省略了，那就是痰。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病人你一定要看他的痰啊。那么他的痰是什么样的呢？痰涎比较粘稠，难以卡出来。但是在这里我给大家讲，它的颜色可以是有一点黄的，也可以不黄，但是它总之病人跟你说就是很难吐出来，粘的很长的，有这么一个特点。可以加入一点黄的，但是这个黄我用的是可以，不是说的必须加黄痰，大家体会到这个意思没有？因为它素体内是一种隐邪停留，但是现在又改出了新的一种风热之邪。那么风热之邪如果化热入里，那就可能化热了，它可能就有黄痰；如果风热没有化热入里，还在表，那里面的痰还是一种寒饮啊，所以它可能就是一种清晰的痰。但是这个清晰痰呢和纯粹的寒这又不一样，因为它有点热在里面，有一点影响它。我们知道热要熏灼痰才会变稠，对不对？所以现在它的痰有一点热的影响，它有一点粘稠，但是还没有到我们讲的那种黄龙痰那个地步啊，大家体会这么一个用意。所以它的痰粘稠，有的病人会想，医生我这个痰是牵得很长，不好吐，有时候要用手去帮着他把这个痰涎拉掉，他就觉得很狼狈的样子啊。这个痰就是有这么一个特点啊，所以我在这里给痰先给大家讲了。那除了这个痰的症状以外呢，我们刚才强调它是一种风热侵犯，所以病人就往往有这么寒热的表现。但是它因为是风热之邪，所以它的寒热的特点，我们形容它是发热恶风，而不是说的恶寒发热。大家体会到没有？它就是风热之邪外感。好，这就是我给大家补充的这两个很重要的症状啊，这是大家必须掌握的。好，除了这个以外，我们就来看舌脉了，对不对？这个脉象呢，当中讲了脉浮大啊，这个脉浮大呢，就不是我们虚劳病的这种大脉，它是一种实邪，外有风热，里有痰饮，所以它的脉是浮。在这里说明的是里面，说明病人有风热侵犯啊，而这个大而有力，说明里面的邪就是风热和里面的隐邪有一种向上的一种趋势，病势向上，所以出现了大而有力的特点。那么从舌象上来看呢，它的舌质可能正常啊，舌质可能正常，就是说不是一个舌质很红的舌头，因为它不是纯粹的热象，大家体会到，所以舌质可能正常。那么舌苔呢，可能是一种薄黄或者黄腻苔，如果里面的饮不重，那就可能是薄黄苔；如果里面的饮也比较重，外面的热也比较重，就可能是黄腻苔啊。所以大家注意到临床上，可能这个病情就会有一些轻重的不同啊，大家注意体会一下。当然我们说它如果说已经化热入里了，那它的舌质尖边可能就有红点，这是大家注意的。那为什么我给大家讲的比较灵活，就大家体会到为什么会出现黄，出现黄又说明什么，你一定要把这个道理搞清楚。好，以上就是我们这个症的症候特点。我们补充两个很重要的症状，一个是痰，一个是外感的表现啊，以发热恶风为主。那么这个症候它主要是由于什么原因造成，就是我们的病机是什么。那么我们这一条呢，就换了一种方式，我们不知道它的病机，我们可以从这个方来推测。我们看这个方啊，我们的月碧加半夏汤，它体现了一个什么治法呢？这个方体现的是一个宣肺泻热和降逆平喘的治法啊。这个方体现的是宣肺泻热、降逆平喘的这么一个治法。那么由这个治法，我们来推测它的病机呢啊。要宣肺泻热，那显然它有热啊。那要宣肺呢，就这个热是束了肺的，导致肺不能宣畅了。那么要降逆平喘，那一定是有气逆作喘的。所以我们由此来推测它的病机，这也就是给大家一种思路啊，一种思路。在临床上，假如我们这个病人遇到一个病人，他拿一个处方来说，医生，我以前找某某老师看，我就遇到过。他说我们找我们成都一个很有名的老师看的，但是不幸那个老师去世了。他说我吃了方很有效，但是呢，很多医生我去转，他们都不敢给我转，因为这个方开的很特别，他用药很峻猛啊，就是不是肠道有点变。那让你来看，你给他转不转？实际上我们就可以遇到这个，我们就可以从方来测，对不对？我们根据他的方来体现这个病人是不是什么病。那我现在可以再来判断他是不是这个病，他的病机相吻合啊，吻合的我就可以给他开。
为把方给它抄过来，懂了没有？所以我们求病机还有可以从方来推测它的治法，来推测它的病机。那所以我们由此推测这个月必加半夏汤正的病机，就是我刚才讲的术有饮，外有风热侵袭，所以叫风热夹饮。而这个饮大家知道是素来就有的，不是今天一两天形成的，是素来形成的，只是这一次他感受了风热病邪。所以我刚才讲这春夏之交多见，这种病人春夏之交多见。那么外面的风热和里面的饮两个合起来去干什么？上逆破肺，导致肺不能宣也不能降。所以为什么这个病人这么喘啊，眼睛都觉得胀得要凸出来了，那就是因为气上壅的一种感觉。那么这个外面的风热和里面的饮孰轻孰重呢？这个很重要，因为你的治疗就决定了风热重，那我们宣透的药就要多一些。那如果是里饮重呢，我们温化的药就要重一些。那么这个病人我们告诉大家是风热要重于里饮，这就是我们大家为什么要有这句话，而这句话还很重要，因为它要决定你在治法上的你的侧重点。好，这是我们辨证的求的病因病机。那下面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方的用药特点。首先我们这个方，我们方中的麻黄我们知道能够宣肺降气啊，而我们方中的石膏呢，我们就知道是辛寒的啊，或者是有的讲的是大寒，有人讲的是凉性，它能够清热。同时石膏还有一个特点，就是有个宣透之性，所以在这里能够透热。那实际上麻黄和石膏在这里呢，张仲景的用语就是能够宣透在外的风热啊，因为麻黄它有一个辛，这个时候你如果说我们换成黄芩来清热，那就不合适了，对不对？因为它的热现在是风热在外，所以我们呢用的是石膏配麻黄，有一种宣泄风热的作用。那里面的饮怎么办呢？里面的饮单用的就是方中的生姜和半夏。其实我们看射干麻黄汤当中去用的是姜辛夏味，对不对？我们看这个方里面只用了一半姜和夏，而用的是生姜，用了半夏。那么生姜半夏在这里就是达到一个化饮的作用。那为什么这个时候没有加细辛，没有加五味子？那么这个病症它不该加细辛五味子。第一就是我们现在讲是风热重于里饮，里面的寒饮不重，我们细辛主要是温肺化饮。而现在外热很重，如果我们过用温燥，就怕它化热入里，对不对？所以没有用细辛。那同时呢，也就没有用五味子。也就是说，这个方发散的力量不是很猛，更何况现在是外面的表邪重，所以用五味子就不合适啊！大家一定要体会这个道理。为什么此处为用？为什么彼处要用？你把这个道理吃透了，我们在临床上你用这个方，你就非常是自如了啊！所以知其然，一定要知其所以然啊！麻黄，那么这个实际上我们看这是一个生麻黄，那这个病人呢是适合用生麻黄的，那宣肺啊，它的力量比较猛烈。那么石膏啊，当然石膏我们临床用的时候，往往早上要打碎啊，打碎石膏。那我们记住这个方是石膏重于麻黄啊，这是我们这个方的主要的就是麻黄配石膏能够宣透啊风热之邪。那么实际上我们张仲景的原意是外有风热，里有饮。那么临床上呢，我们这个方呢，它的治疗的病症范围就比较集中，主要是临床医家报道的就是一些肺心病急性发作期啊，肺心病急性发作期可以用这个方。当然我们的前提实际上我们要知道这个人体质是比较壮实的啊。如果这个病人平时都是告诉医生啊，我汗多，我汗多以后好怕风哦，我们能不能用这个方啊？不能用了啊！所以大家知道我们这个方它的宣泄的力量比较强，所以素来汗多恶风的病人，说明他什么？表虚。所以这个方你切忌摸头啊，大家一定要注意。那大家觉得我想用它去平喘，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啊！你就把麻黄变成什么？治麻蓉，你就用治麻蓉，那就是我在你发挥它的时候用什么？平喘，这就是变通了啊！会给大家一定要体会到。张仲景这里用麻黄，它实际上是宣透，也能够平喘降逆，但是呢，它毕竟是宣透之理。如果我要平喘，我不是让它去宣肺发散，我就用治麻蓉。还有支气管哮喘啊，突然发作的时候，吐的那种痰往往是那种黏弦很难卡的啊。我们看到有一点热，像这种我们可以用它。还有就是慢支炎急性发作。慢性支气管炎急性发作，我曾经呢也治疗一个糖尿病的患者，他是出现了肺炎，2年就是在春初，就是我们四川每年在成都，我感觉在今年还有不是今年，就是有2年我感受到，就是在刚刚大概3月份初
就要热一感，那一感特别热。好，然后热过以后又回到了正常状态。我有2年遇到那个病人2次发作，肺炎，急性肺炎，糖尿病，就是用这个方把它治好的。而且用了以后，晚上他是每天晚上他发病以前是坐在沙发上，根本不能平卧。用了这一个药以后，告诉我晚上可以上床睡觉。所以这个方平喘的效果确实是不错的啊。那么临床上我要跟大家讲一下变通啊，我就是昨天我在茶叶给大家备课，我茶叶知道就发现，临床我们有的医家现在已经把它变了，把这个方用来变成什么呢？治疗痰热的咳喘。那其实我们刚才讲张仲景的原意是外有风热里有饮，但临床有一些医家把它变通用来治疗一些痰热的喘咳，也用这个方啊，这就是后世医家的一个变通。那变用痰热的喘咳，其实我们这个麻黄也不适于用生麻黄，我们也可以用制麻黄，对不对？就是我们加强它，在这里用麻黄就是一个平喘降逆。所以这个时候你还可以加一些什么清化痰热的药，比如泽贝、瓜蒌啊，我们就可以加这样一些清化痰热的药，就是这个时候它没有表证的，而里面呢是痰热，我们的石膏可以啊，对不对？加上麻黄降逆平喘，然后半夏呢也是和生姜也是降逆，在这里降肺气啊，而且半夏也能化痰，所以这就是后世医家变通用的啊。这个地方给大家说一下。好了，这个方大家记住的是张仲景的原意是外有风热里有饮，我们用这个方。那这个方我们可以不妨想一下，我们在临床上啊，外感风热的咳嗽有一个桑菊饮啊，我们还有一个泻白散啊，我们这些方大家和我们这个方比较一下不一样的。那桑菊饮这是外有风热里面没有饮的人用的，对不对？那我们如果泻白散外面呢它没有风热，里面是热啊，里热痰热的病人，所以大家注意这2个不一样的。所以我们这个方为什么里面有半夏有生姜，它里面还有寒饮在里面啊，大家注意变通。好，这是我们的月碧加半夏汤啊。所以呢，我这里给大家举了一下我们临床医家的化裁的思路给大家介绍，就是临床医家我们现在我看到有不少人把这个方呢用来治疗变通治疗痰热的啊喘咳，所以他就会加一些化痰的药，而这些化痰药大家看到都不是一种就是药性比较平和或者有点偏凉的，比如杏仁、桔梗，那么还有葶荔子大家知道是苦寒的，还有瓜壳，如果他大便干结那就用瓜蒌仁，对不对？那么泽贝啊还有海服石啊，就是加这些药来加强它祛痰的力量。那如果是里热盛，那我们方中的石膏，那么有的医家觉得还不过瘾啊，还用石膏清热力量还不够，那就再加黄芩。那么另外呢，再加上鱼腥草和苍白皮，它们既能清热又能够化痰啊，清化痰热。那么还有呢，就是加一些化瘀的药啊，这一点我觉得还是很重要的。临床你加一些化淤血的药，因为我们很多肺系的疾病，因为肺主气，如果痰热壅阻，这个病人是一个慢性病的话呢，我们会发现他嘴唇有一点什么发干啊，也就是说有瘀，那所以我们可以加一些化瘀的药。好，这就是我们临床医家啊，这是我收集到的这个病例这个案例资料以后给大家分析一下，我总结出了这2个规律性的东西。那么我们用这个方的应用指针再给大家强调一下啊，这个指针呢就是我们临床医家运用的指针，我收集到的第一点就是痰饮郁热在肺啊，这个郁热呢，痰饮郁热实际上我们临床很多医家用的就是纯粹是一个里热症，有痰啊有热，那没有风热。那张仲景呢是外有风热啊，另外它的主症呢主要就是咳喘，还有它的痰，尤其是卡吐不利啊。你有的病人你听他咳嗽，咳痰出来了，咳痰出来了，哎，其实这个病人他的病情不是很重了，他痰好吐，他就觉得轻松一些。如果那个病人你听他咔咔咔咔好久，哎呀，好难吐啊！我听到我在这看病，我听到旁边的病人在那候诊，我心里想，这个病人肯定很难受的啊！因为看了这个，你闻诊就是呼吸道的病人，我们闻诊这个方法是经常用到的。你听他的呼吸，听他的说话，听他的痰声啊，这就是很重要的。就闻诊呼吸道的病人，我们大家一定要充分调动我们的耳朵啊，调动我们的耳朵。好，我们寒饮郁热就介绍一个，那么下面再加了一个也是有寒有热的，那么这是第8条，叫寒饮夹热啊，寒饮夹热。其实它的性质都是一样，就是既有寒又有热，所不同的呢，这个热的部位变了一下。我们来看这个第8条，第8条呢非常简单，咳而脉浮者，后破麻黄汤主之。后破麻黄汤方呢，后破5两，麻黄4两，石膏如鸡指大，像鸡蛋那么大一个石膏，
杏仁半升，半夏半升，干姜2两，细辛2两，小麦1升，五味子半升啊。那么以上9味呢，以水1斗2升，先煮小麦熟啊，然后去脂纳诸药煮取3升，温服1升至3服啊。那么这一手方呢比较难理解，那我选择这条给大家讲，就是要教会大家学这个古代我们医家的一种方法。我们这条特别简单，一个主脉服，一个主症咳，就出了一个方。那么临床上我相信没有哪个医家敢这样去用这个方的。真的一个病人咳嗽脉服，你就用厚朴麻黄汤吗？不敢啊，一定还要看一看他为什么会用厚朴麻黄汤。那我们这一条我们就要从方来测证的。所以我们这条先来看看脉服。脉服我们同学们都知道是写在表，但是脉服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很重要的意义，就表示病位向上，病势向上，病势靠近表啊，不一定完全都是有表证啊。所以大家注意到，脉服确实表证多见，但是也不尽然啊。也有的病人他没有表证，但他的病学是靠近于基表，而且病势有点向上啊，所以这一条的浮脉我们来理解代表什么意思呢？这一条的浮脉一定是浮而有力，这个浮而有力的脉在这一条它预示的这个病机是病位在表，病势向上。好，我们这是从这个脉浮来给大家读脉来了解它的病机啊。那么其他的我们不知道它会有些什么症状，尤其是关键这个症，我的体会，我每个病人看病我一定要把他病机找出来，我才能开方。我找不出病机我真的开不出来，那就是我无法去辨证论治，对不对？我一定要辨证论治，就是找到他的病机所在。那么我们这个方怎么办？我们就从方测证啊。我们来看这个方，厚朴麻黄汤。厚朴这个药我们善于泻满，善于降痢。那么方中的麻黄和杏仁呢，善于宣肺平喘啊，我们的麻黄汤就有麻黄、杏仁，但是麻黄汤里面是有桂枝的，我们这个方里面没有用桂枝，所以我们说这个方它的目的不是完全解表。所以刚才我给大家讲的脉浮表示病位在表，不一定必须有表证，所以这一条为什么没有用桂枝？它基表没有写，所以没有用桂枝来发散外邪。那么没有用生姜，也是生姜也是张仲景常常用它来心散啊，这就是从这个地方没有用桂枝和生姜，只用了麻杏呢，说明这个病人病位虽然靠近表，并没有表邪，大家注意到了。那么还有一个大家注意到厚朴，厚朴常常和什么用？大家在承气汤里会看到厚朴常常会因为什么药重用啊？枳实。对了，厚朴和枳实重用呢，他们也能够泻满，它泻的是哪个地方的满？腹部的。那厚朴在这里是和麻黄、杏仁在一起泻满，泻的是哪里的满？胸满啊。这个方法大家看，这就是张仲景用药的一个特点啊。什么药和什么药配伍，它泻满的作用就不一样了。好，这是大家要注意到的。好，那么下面我们再看熟悉的一个药主，那就是姜、辛、夏啊。这个地方呢，姜用的是干姜，我们刚才讲不是用的生姜，又没有用发散的桂枝，又没有用善于发散的生姜，所以我们说这个地方是没有外邪的。那姜、辛、夏的作用在这里是温肺化饮，所以我们推测这个人一定会有寒饮。那么他的寒饮比月碧加半夏汤大家来比较是轻还是重？重。对了，月碧加半夏汤你看他没有用细辛，所以大家来学到这个比较啊。那石膏呢，当然我们知道是清热除烦的。五味子呢，就是我们的姜、辛、夏味的一个搭档啊，姜、辛、夏味宣透而不是过于耗散肺气，所以在这里有一种酸收，防止心散太过的目的。那么小麦呢，这个方多了一味小麦，能够养正安中，所以这个方我们综合起来它的特点，我们要掌握的就是厚朴配麻杏，我刚才都已经讲了啊，这个我就不重复了。另外就是麻黄配石膏的特点和麻黄配桂枝的特点不一样。麻桂的配伍，张仲景的思路我们看到是发散风寒之邪，而麻黄配上石膏，那是清解郁热啊，清解郁热。所以大家体会到，那么如果说是外热很重，我们这时候可以用上生麻黄和石膏。那如果是里热呢，我们这个就不用生麻黄，我们用制麻黄啊，大家注意到。那么还有呢，就是姜、辛、
胃啊这么一个配伍啊，所以这个方里面这3个药组我刚才都讲了，就是体会张仲景在这个方里面所蕴含的3个药组它的一个用药规律性。所以这个方的治法体现的治法啊，它就是宣肺化饮。那对面讲你没有外寒，你宣肺呢，我们这个肺气郁闭了，所以我们宣肺。但是这个不是外邪导致肺气郁闭，是里面的饮和里面的热导致肺气郁闭，所以宣肺化饮，降逆平喘，兼清郁热。大家注意这个地方就不是宣肺泻热了，这个热在哪里？在里面，不像月碧加半夏汤在表，这是他们不同地方。饮和热都在里，而月碧加半夏汤呢是热在外，饮在里，这是他们不同的地方啊，大家注意到。好，我们现在先下课休息。